大家好，大家好，欢迎大家收看彭查理先生的节目。上一次啊，彭查理先生准备好了要谈913，一抱歉，我问一个话题就不知道聊到哪去了，结果上一集没有谈913，只好移到这一集了。好就好在我们的节目就是采取这种聊天的方式，把故事展现出来。那么我们的这一些节目啊，如果你有任何的不同意见，说你们回忆有错误，记忆有错误啊，或者是事实有错误，或者观点有错误，请大家留言啊，留言给我们。我们如果看到了以后呢，会在下一次的节目里面，就这一次展现给到大家看。上一期节目主要是有人质疑啊，周恩来怎么真的是有那个武功吗？结果一讲就讲了一集啊，这一集我们不知道溜到哪去了，你还在笑、啊。何维兄啊，我跟你讲，上一集完全赖你啊，你把我给带沟里边去了，不能赖我、啊。而且我们讲了这个，好了，我这人讲了香港这些，我也不坚定啊，我这人你们说什么我就跟着走了。啊，不过而且上一次我真的非常精彩啊，讲了香港的大盗，大盗大哥，大哥，哎，OK， 那么这个我们这一期真的是认真一点，回到913啊，913您有什么样的独家故事啊？我想呢，这913的事情呢，因为这个讲的太多太多了哈，我讲东西的肯定是讲跟别人不一样，因为这个913这个事情啊，最早写913的电影就是我大哥，哦，那时候很早很早的，所以那时候还不让写这种东西的啊。我大哥是第一个突破写913的这个东西，当时呢，他刚刚到长影不久，啊，然后呢，这个他就提出来呢，想写913。那写913呢，问题是这个谁也不敢弄啊，而且不知道怎么回事啊，是吧？我大哥呢，当时跟那个当时有那个厂长啊，副厂长不是厂长苏云啊，还有谁啊，就说的起事儿，那这东西得找人批呀，啊。我说行，没事，我去找人批去。哎，我大哥就回北京了，回北京就找了一个，当时找了一个总政，还找了那个中央啊。然后呢，结果呢，哎，没想到当时这个这个谁呀、啊，叶帅呀、啊，还有什么都很支持。哎，小鹏娘，这好事啊，这个写这个是好事情啊，啊，可以写吧。哎，然后于是乎，当时还军委给我大哥开了这个证明。啊，让他去了解这个到空军啊，到反正所有的各单位，啊，这个只要是军队的地方，你都可以去，你都可以了解啊，那个资料你随便看。哎，这时候我大哥带了两个人，一个叫何孔周，还有一个叫宋葛。何孔周当时是一个文艺报的一个编辑啊，跟他是他们是中学同学，比较好。宋葛呢，当时是北京人艺的一个一级演员，他这个演员也是很不错。于是乎，他们就开始出动了。哎，那么呢，由于有这个军委的这个批示文件，他这个好如苍平路啊，然后他就找到总政啊，然后找到总政宣传部，当时总政宣传部还是那个时候魏巍吧，好像是魏巍，那个就是写了一个最可爱的人，你还记得这个最可爱的人？总政宣传部部长还是文艺部部长？哎，对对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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是不是宣传部长，反正就文艺部长，反正是。当时就是负责这方面的吧，哎，魏巍很支持啊，还有陈其通当时好像也是宣传部长，反正哎非常支持这事儿，很支持。我大哥也本来也跟他们都认识，然后一说啊，彭宁，小彭宁，小宁宁，好好啊，很好，支持你。哎，于是乎他们就开始了，哎呀，做了大量的调查。那个时候啊，跟现在写东西不太一样，现在写东西啊可以编，知道吧？可是那个时候写这种历史题材啊，你是不可以随便编的，知道吧？而且他们脑子也没那个时代的思想也很保守，也根本就不敢编啊，也哪儿敢编呀、啊？不敢编啊！所以呢，基本上呢，就913这个整个的这个内容呢，还有这个前后内容呢，他们做了大量的调查，大量的文字的调查，大量的东西，然后采访啊，调查呀、啊，包括到那些基地呀、啊、去看呀、啊、什么的，哎，那么呢，基本上他们写的这个，那个当时我大哥就等于写了这个913的这个剧本，这个编剧是我大哥，还有另外两个，就等于以三个人啊，彭宁
何孔周和宋葛三个人就是编剧写这个983的。这个名字叫什么？叫瞬间啊，这个名字你们到时候可以在那个网上查一查啊，这个瞬间。哎，瞬间是后来拍成电影了是吗？后来拍成电影了。哎，那个 OK， 请我们的编导查一下瞬间啊，然后电影。对，那导演呢是赵新水，是那个当时很著名的一个导演，就是拍那个冰山上的来客的那个电影导演。冰山上的来客你还记得吧？非常当然记得。对，这个花儿为什么这样红，就这个电影这歌啊。这赵新水他是这个导演，我大哥呢就是主要是编剧，因为他一般的别人他写不了，为什么？他没有这个条件啊。我大哥他就是找头去了，他直接啵啵啵找叶帅去了，然后找这个找那个找一大帮，然后那帮人都给他批了，他有这批条他就好办了，他就一个个找。那么他们呢那个时候呢，但是我从现在来看呢，当时我也那时候我也有点年纪了，所以大概也有17、18岁吧。所以我也懂事，那么他们做的是讨论什么去哪儿什么我也都知道啊，回来之后他们那块讨论啊什么这的。从现在来看他们那时候还是很保守的啊，就是说基本上是基于他们看到的材料来写啊，并且呢人物呢他们写的里边的人物呢基本上都有人物的原型啊，男的女的年轻的和那些干部干官的基本都是有原型的，按照原型写。就是只不过名字改了，有甚至有的人的名字那姓还都保留的那个原姓还都保留着啊，只是把名字给改了而已。所以呢那个这个瞬间这个电影呢就是并不是非常非常好看，因为他不敢瞎编呢，你就是基本上按照原始的资料去弄的啊。那这里边呢就讲到了这个主要的呢还是讲的是小舰队，就是林彪的所谓小舰队呢就主要的讲的是林立果啊，林立果呢他的有些同学呀，包括他招揽了一批人呢啊，包括这个弄了好多的部下呀，就怎么样的，就是有想法像这个像跟踪嘛，其实那时候还谈不到什么刺杀，那个就是跟踪啊，有一点点想法，那时候谁敢轻易动这种事，不敢轻易动啊。那么在这个里边的话呢，就我看到了呢这个里边呢，但是呢他们也看到呢，其实你像这个咱们说林立果哈，林立果很洋的，一点都不土，他那个弄了好多那个西方的音乐呀，他喜欢西方音乐啊，喜欢西方的这个美术啊电影啊这个那个时候那些条件还稍微电影条件还差，主要是音乐啊，好多西方的音乐。我还印象很深，那个当时呢就在讨论这个音乐的问题上呢，他们还是有一些这个争论啊，因为早期的太早的一些音乐的话呢，他们又觉得呢好像用到这个电影上呢又跟现在有点脱节。我印象很深，他们当时选了一个有点描写这个林立果的这个反所谓反面的这个音乐，用的什么呢？用的是这个《忧愁河》啊，这叫做的叫什么什么 Trouble Over the Bridge， 我忘了这个，就是当时是那个 Beatles 唱的啊，这个有一首曲子叫《忧愁河》，他们用这个音乐来做的主题。而且用的是吉他啊，来演奏的。那个时候呢，在电影里边还没有人用过吉他，吉他还没有人用过。他把这个吉他曲呢，作为一个主旋律，来，就是不是那个主旋律，我就说其中的一路主旋律，来运用的。这个所以很新，确实也还是很新的啊。但是呢，就是从这个表演呀、导演呀，在现在来看，确实还是很旧了，很旧了。表演、说话什么的都很旧的啊。那个时候呢，选的女主角是谁呢？就是黄梅莹。哦，对对对，黄梅莹，那个黄梅莹那时候很年轻，很漂亮。确实，你我不知道你们能不能找到黄梅莹的那个时候的照片哈。我们编导找一下黄梅莹，那黄色的黄，梅花的梅花，是吧？
梅花的梅啊，营就是好像是上面一个草字头，底下一个宝盖，然后在一个王字里，好像是那个营。对，是不是？别忘了啊。对，对，是这个黄明。嗯，黄明长得是真的很漂亮，那时候啊，年轻漂亮。然后男一号是谁呢？梁波罗，你还知道梁波罗是谁吗？梁波罗我不知道，不知道，演五十一号兵站里的小老大的，五十一号兵站啊非常有名，当时啊，他是演那个五十一号兵站里小老大的那、这个梁波罗，哎，当然还有其他的好多演员哈，他们就不一一说什么顾永飞呀、啊、什么那些的啊，那这个这段历史呢，就是我讲的呢。现在来看比较拘束。另外一个呢，就是说他们的这个当时了解，虽然都是真实的事情、真实的东西，但是缺乏另外一个侧面。所谓一个侧面就是什么呢？你只看到了文件上的这些东西，那文件以外的东西他们没看见。啊，就是我这人还是就又回到咱们的谁了哈？文件的东西只能说明一部分。不能说明全部啊，你要是光看文件，那你就傻子啊，所以一定得还得看其他材料啊。那当时林彪呢，在尤其是这个后来逃跑913逃跑这个事件上，这个呢讲的当然很多很多很多了啊。那么其中呢，这个里边呢也讲到了这个林豆豆啊，包括林彪那个他们上飞机的时候，林豆豆啊，就是去阻止让这个到那个空军那个三叉戟那儿，就说你们不能让他飞，你们必须得阻止这事儿。结果呢，人家都把他给劝开了，就把最后把他拉走了，就不让他管这事儿。他都急了，当时那个林豆豆都急了，这不行，这要出大事情了，这不行，不能让他们飞，不能让他们起飞，一定要阻止他们起飞啊！可是没人搭理这茬儿啊，那我们没有这个权利，要不然你给中央打电话啊，给中央打，给总理打电话啊，去说，但是也谁也没人搭理他啊，最后还是飞机还是起飞了啊。可是呢，在这个另外的，我看到了一个资料，这是很有意思的一个东西，什么呢？就是林彪他们后来不是在那个蒙古是吧？那个坠毁了。啊，坠毁以后呢，这个时候啊，有一个中国的女孩，这个女孩啊，她是一个红卫兵，她红卫兵呢，她跑到苏联去了。为什么跑到苏联呢？当时他们家出事了，然后呢，就她可能当时发了点牢骚，在这个兵团呀，在那个那事，然后她就可能说了点不太。所以当时的这个反革命的话，哎，就有点发点牢骚，结果呢就被揭发了。被揭发以后就抓着他呢，然后批判他，然后批斗啊、批判呀、啊、什么的呢，他就受不了了，受不了。他这个时候，因为他们兵团都在那个边界，都在那东北边境啊，所以他就有一天呢，他就趁着人家不注意，他就把从那关子那地方，因为那关子都是不是监狱啊，就普通那种的，就是给你放个屋子里关着而已啊。他就悄悄的出去逃了，逃跑了，跑啊跑啊跑跑跑跑跑，哎，跑哪儿他自己也不知道，反正他就照着那边境那个方向去跑，啊，跑了，最后他就那个太冷了，因为他跑了都是雪，那个齐腰深的，后来就雪越来越深，越来越深，最后他冻得实在不行了，哎，他就倒地上就昏倒了，他自己说呀、啊。他就觉得可能他会冻死在那儿，哎，结果呢，他都死了。后来他醒了，他没死了，他发现他自己，一看，哎呀，这是哪儿啊？怎么有苏联人呢？大鼻子，外国人，哎，苏联人把他给救了。就是苏联呢，他已经跑到那个边境的那个苏联那边去了，然后呢，被那个苏联红军呢，哎，苏联那时候什么什么什么红军给他把他给救了。一看他倒在那儿，给救了。就是说，这个苏联红军看他醒了以后呢，就说：“哎呦，你醒了，你中国人啊，那你走那个走路走差了，你走错了，你现在你走到苏联来了，我们呢把你到时候你稍微恢复恢复啊，你现在身体不好吧，你稍微恢复恢复，我们就把你送回中国去。”
哎呦，一说要把他送回去，这女儿急了，哎呀，又困，你千万不能把我送回去，我就从那儿跑出来的，你可不能送我，那现在不行啊，中国那边出大事了，现在整这些人要杀我们，要逗我们，就要整我们，你不能，你要把我送回去，我就得死啊，我宁死我也不能走，死活不能走，哎，你要求留下来，你给我留下来吧。结果那个苏联说，那我不能留你啊，我没权利留你啊。那你再等等吧，啊，等等，哎，就给上报了。苏联人就上，本来要给送回去，要上报了。上报以后没多久，哎，来一辆车把他给接走了。接哪儿去了呢？哎，把他送进一个学校学习。啊，先给他治病，治病后来在学校学习。这个学校什么呢？间谍学校。哎，于是乎他就参加了苏联克格勃。啊，这女孩啊，红卫兵，她是红卫兵，参加了苏联克格勃，哎，参加苏联克格勃以后，各种训练，啊，各式各样训练，啊，反正训练的很多很多，哎，她呢，就参与了这些训练，后来她已经成了一名非常棒的这个克格勃人员，以后呢，就开始这个执行这个克格勃的任务，哎，她呢，曾经被派到很多的国家去执行任务。啊，他呢？这个最早的一次派他去哪儿？那个执行任务派他去日本。这个女孩就扮装成，就是她是因为她是东方人嘛，所以很能够跟那个日本人接近。所以她呢也对有训练，对她有训练，就是说日本话呀，然后那个行为啊、走路啊各方面都得按照日本人这样的，她专门的给她做这种训练。于是乎就派去了，去干嘛呢？刺杀一个人，哎，这一次他那个到日本以后也是，哎，当时他也非常非常紧张，然后呢跟他说，你别紧张，不要怕啊，你那个完了，你迅速执行完任务，迅速撤离，啊，什么什么什么轨道什么都要，这按照平常那个训练的那个一套全部那个，你就照着训练的那套东西来就行了。好，最后他果然成功的刺杀了那个。一个当时的也是苏联的一个 KGB 的一个可能叛徒啊，他们讲可能是叛徒，让他成功刺杀了，然后这个执行完任务唰撤离了啊。他也曾经呢刺杀过这个日本的间谍啊，他也刺杀过啊，他在日本多次的执行任务都非常成功，后来都撤回来了。撤回来以后呢，他就在这个克格勃，反正就是平常没有任务就在待着吧啊。有一天又来了一个女孩，很年轻，一看一聊天，哎呦，也是个红卫兵跑来的，过了很长时间的。他说你来多久？他说我来挺长一段时间的，然后转到他这边来了啊。俩人挺好，刚俩人正想聊天呢，突然来任务了，马上紧急任务调你走，就调这个女孩。这女孩叫什么名字我现在有点忘了啊，原来我记着这名字啊。叫他走，叫他干嘛呢？去蒙古执行任务。去蒙古就把他调走了，干嘛呢？到了那儿以后告诉了，让你识别一个人和几个人。什么人呢？林彪。哎，他当时就愣了，怎么回事？林彪怎么在这儿啊？因为林彪那个事他并不是，他在苏联他不知道这个事儿，知道吧？哎，大师兄他觉得这不太可行吧，这不可能了，林彪怎么可能在蒙古呢？他而且他那看那都是蒙古人呢，那个蒙古的那种穿戴都是蒙古人，然后他们是这个苏联军队的过去的，他当时一愣，怎么回事？哎，让他去看什么呢？哎，带他去了，就一个是看那飞机残骸，他看到飞机残骸，他看到了啊，还有很多照片啊，另外就把他带到那个。当时墓就是这些人啊已经被埋了，已经埋在墓里头了。可是呢，有蒙古人拍的很多的照片，人的照片给他看，让他认。这些照片呢就是很清晰，你看看，哎，他看到有一个就是林彪，他一看那个脸的样子就是林彪的样子，但是其他人他都不认识，他说包括叶群呢，其他人呢他都不认的，所以他不能认。不是他不知道，但是这个林彪这个脸型，他一看，这是林彪，他
他就马上指出来，这就是林彪。虽然那个脸已经看那个照片，那照片脸已经也有点不是很那什么了，但是他能看出来是一看就是林彪啊。其他那些人死的他都看不出来，因为他不认得那些人啊。他说我当场就把这个林彪的那张照片我给指出来，这个就是林彪，没错。哎，所以这个就砸实了。他这任务后来也完成了，也回去了啊。就是他是最早的调他去那个认尸体的，就他就是参与这个年轻的女孩。嗯，那当然后来他后来就一直做克格勃，后来一直到年纪大了，后来从克格勃退休了啊。但是这些都是后来苏联解体以后变成俄罗斯了，然后这很多档案的就公开了啊。同时呢，也有档案的，就是这个关于这个林彪的这个三叉戟飞机的黑盒档案，后来也公开了，啊，也公开了。那么在我了解的，就是因为我们家这个跟这个军队的原因啊，和跟这个和这个外交的关系的。所以我了解到的就是什么呢，就是在这个黑盒那个因为资料呢，就是中国这边派人去了解这些详细资料的时候呢，就看到这个黑盒里边呢，其中有一段非常非常重要。什么重要？就是飞行员和这个警卫人员的对话。这飞行员跟警卫人对话的是什么呢？就是警卫人发现了这个飞行员呀，飞的方向不对。哎，咱们现在应该是往广州走啊，是吧？就是往南方走啊。那个你看到底下都应该能够看到，怎么现在越看这个都越往北方走啊？这不太对啊，你开的不对。结果就要求这个那个飞行员呢转向，说你必须转向，你这已经飞的不对了，你飞错了啊，飞的方向不对。但是飞行员说呢，不理他们，说我在执行中央的命令，我在执行中央的指示啊，除非你有中央的指示给我，我才能转，你不给我中央指示我是不能转的啊，就继续往前开。哎呦，这里边就乱了套了，简直就是啊，就吵起来了。但是这个驾驶员就是按照既定的方向开的，就是按照既定的方向开的。所以那么可是这个后来就没了，因为他就有这么一段的那个争论，就是这那个那个驾驶员和当时的这个警卫人员的一些争议，后来就没有了啊。所以那么这就出来一个什么问题呢？他是受中央的指示往那边开的，那么说明什么呢？说明这个驾驶员自己以就说明这个军人有多厉害哈，就是抱着必死的信心、必死的信念开的飞机，他知道他就是往那开，他就往那方向走，他什么都知道啊，但是他就在执行命令，因为他是军人，他必须执行命令啊，所以在这个问题上呢，是以前我大哥他们写《瞬间》这个电影913的这个电影里边呢，这些内容都是没有的，这是后来的一些内容。我大哥他们那时候呢，虽然那个林彪已经死了，但是在内蒙的，在不是说错，在蒙古的这段故事他们没有写，包括这个黑匣子的事情他们也没有，那时候没有这个资料，哎，他们只有前面这些资料，后边资料都没有，就是上飞机之前的这段资料有啊，包括这个阻止啊，就是林豆豆的阻止啊，没有阻止成啊，包括就是在那个北戴河飞机场，有人组织个那个飞机不能阻止，就得走，啊，就得走，啊，所以呢，这个呢，就是并没有说是所谓的这个仓皇出逃这一说没有，他们就是走，但是走的话呢，这个也没有人拦他们，说你不能走，我拦着你，然后没有人拦他们，啊，就是走了，啊，所以这个呢，就是那个几个内容的话呢，跟我们后来所说的有些东西呢是对不上号的，啊，对不上号，也就是说，林彪的飞机起飞，
中央是知道的，而且它的方向往哪飞，中央也是知道的。啊，并不是说它飞到广州去了，不是这么回事，中央很清楚它往哪飞。啊，也就是说，可能真正的不知道往哪飞的是林彪自己不知道往哪飞，他可能还认为他们去飞到这个往广州方向飞的，其实根本就不是这么回事，啊，是往另外一个方向飞的。等到他发现的时候，已经为时太晚了，啊，已经为时太晚了。而且他们要求转舵呢，人家就是不转，还继续往前走，啊，这些呢，就是后来的一些事实的真相，就说出来。那我大哥在写这个瞬间的时候的话呢，还没有这些资料，啊，尽管这样，我大哥写瞬间这个电影，就是913这电影的时候呢，写好了以后也排完了以后呢，哎。不让演，成了这个禁片，叫大陆文革后期的禁片。我大哥净搞这禁片，但是我大哥当年的苦练啊，就是禁片，啊，就不让演，那封起来。这个瞬间呢，也禁止演，也不让拍，也不让看，所以很多人都没看过。是后来过了很多很多很多年以后，胡耀邦带着这部片子到这个朝鲜，哎，在朝鲜演了以后，在这之后，哎，才演的这个。但这个片子当然不是我大哥导演了，他是编剧啊。可是后来就是很多很多年以后，那913事件已经不成事儿了，不成什么问题了，哎，被演了。所以你就知道，当时批准拍这电影的时候，批准他们查资料说，哎，也是中央批准的，我大哥他们都是找中央的批准的。可是呢，拍好了以后不让演，又给封了啊，这也是文化部这个给封杀了啊，也不让演。啊，那这个里边的话呢，就是整个的这个当时啊，在中国来讲，可能还是这个保守的和这个开明的，还是这个意见分歧很大啊。一方面要排，一方面不让你演，啊，排了也不让演啊。所以这个呢，也是当时的一段这个这么一段历史啊。这黄梅营呢，刚才我们讲到呢，就是像黄梅营啊。啊，还有这个有几个演员呢，当时都是我大哥他们选的啊。那时候黄梅营还是真的是很年轻啊，很漂亮啊。这个跟我们后来看到的黄梅营完全是不是一回事了。啊，那我大哥呢，他呢，这个也是这个，其实他本身呢，他并不是编剧出身啊，他是学电影导演的啊，但是他呢也是受一些影响啊，也是受一些影响。尤其是后来我大哥后来这个娶的他的太太沈红啊，他后来这个太太叫沈红啊，那他的爸爸呢就是非常有名气，是叫沈西蒙啊。沈西蒙是什么呢？就是我们都以前看过这个文革之前的电影，这个非常有名的这个南征北战，哎，那就是沈西蒙写的，就是我这个嫂子的爸爸写的南征北战。而那个南征北战里边好多名角啊，像什么这个张瑞芳啊，向坤呢 啊都是大演员在里边演。好多现在有的名字我记不住，还高什么忘了，就那高营长，那演高营长那人也很有名啊，叫什么名字现在忘了啊。那还有一个电影呢，也是他写的，叫霓虹灯下的哨兵。哎，也是沈西蒙写的，也是这个我嫂子的这个爸爸写的啊。那这里边当时那个什么春妮儿啊，还有什么这个啊，还有这个很有意思啊，就演这个有一个上海青年啊，那个当兵以后，然后有点被腐蚀拉拢了，那意思啊。那排长也有点被腐蚀拉拢了，后来又都改正过来了啊，叫霓虹灯下的哨兵。这个呢，也是当时我们小的时候啊，非常非常有名的一部电影。这两部电影都特别有名，红色就是霓虹灯下哨兵，还有南征北战。后来南征北战在1974年的时候又拍了一个新的南征北战，彩色的，那个就感觉就不如这个好啊，那个人呢、啊、演员就觉得好像都不是那么回事啊，就不像那个农村人，也不像那个那八路军那或者那个解放军那就老的那些人的样子啊，也太演的有点太新派了。那这个这段时间呢，就是我大哥呢，确确实实他的这一生的经历呢，你看他
从写913到后来拍苦练啊，然后拍苦练以后那就更惨了啊，这个后来都被在长影给这个等于是软禁了给啊。但是你可以看看那个小编可以放我大哥有一张照片啊，就是他在这个长影的小白楼里边软禁的时候，他在他那儿坐在那儿抽烟，穿一个白衣服啊，穿一个白衣服，拿这个烟卷，那个烟卷放那儿，哎，那个就是他被囚禁的那个房间，他就住在那里边，所谓囚禁啊，就是软禁。当然他是可以有自由，就可以进出，但是你不能到出去，你不能抽到长影以外不可以。基本上他就在那小白楼里边走来走去，好，小白楼基本都不出去，就是那个基本不出去那个房间，也就是在这个小楼里待着啊，那间房间就是他住的房间，哎，他这个，所以你可以看一看这个我大哥彭宁，那时候苦练之后啊，就被软禁在这样的一个地方，哎，他呢？他的这个太太呢，沈红呢，后来就是跟他拍电影啊，而且很支持他呀，这方面呢，就是这个给我大哥确实也是，很大的心理的这种安慰吧，啊，很难安慰，因为那个时候他们基本上都受批判，他一个白华呀，啊，全都受批判的。我大哥还算好，就是也批判，但是没有怎么太过的东西。白华当时是更惨一点啊，更惨一点。我大哥当时也，但是我大哥确实也在长影也待不住了，后来他也调走了，啊，那个长影待不了了啊。那么这些呢，就是都是当时啊，你就可以看出来当时的电影界，啊，文化界，甚至于政治上啊，都是，非常非常的矛盾。你看，一方面让我大哥写913是吧，反映这个故事；一方面呢，你拍了之后不能演，停，啊，嘟。有那么多人支持，但是又有人反对，啊，刹车，不能演了啊！苦练就更是这样，是吧？那剧本都早就发表了，都没事。哎，可是你拍出电影来可不行，啊，你写剧本没人管你，但是你这写拍出电影之后封杀，而且全国批判，啊，所以这个呢，就是特别的描写了。啊，也讲得很清楚，就是呢，就是包括这个写913这些的经历的那段时间，就是特别的典型的中国的知识分子啊，在这种政治漩涡当中左右都不是啊，这样的一段历史啊。现在人们呢，恐怕已经都远离这些，也不能，甚至于可能都不理解啊，或者说你比如要说到这个，我现在很多年轻人，我呢，你看过南征北战吗？没看过。看过《霓虹灯下哨兵》吗？没看过啊，这根本就没看过，是吧？反而苦练他们有时候还知道点啊，听说点啊，可是大家也都没看过这电影啊，这个电影没，因为后来只有那个台湾的叫王童啊，叫什么，拍了，按照这个剧本，他又拍了一个苦练，但是这个版本不是我大哥那个苦练的版本，是他自己的版本，但是呢，很相似，因为他按照剧本拍的嘛，按照剧本拍，所以里边内容基本上差不多。可是在我看到我大哥拍这个瞬间的这个电影的时候啊，就现在来看，因为后来现在可以看了，当年是不能看，看不了的，我也是后来现在才看的这个我大哥这瞬间的这个电影。哎，你再一看里边很多东西啊，哎呀，跟历史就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儿啊。怎么回事呢？你比如他们这个中国的电影里边啊，都有一个特别重要的一个镜头，我估计你们可能就经常这个看到这个镜头，是什么呢？就当出了一个什么事儿以后，是吧？描写的心情的时候，哎，什么镜头？就是啪把窗户一打开啊，然后看着外边啊，就描写他心胸，比如说沸腾啊、奔腾啊、激情啊、等等等等，这唰一开窗户，哎，看着外边。啊，是这个老干部也好啊，是艺术家也好啊，反正是带有点正义的吧，啊，叫有思想的人啊，到关键的时刻，一到这种时候，歘就把这个窗户打开了。可是，在我的人生当中，我认识都是大艺术家，都是大官，都是部长、司令、上将、大将，什么什么中将，都是这些人啊，包括我岳父。大知识分子，而且呢，我也
亲身的经历过他们倒霉的时候，或者他们有思想的动态的时候啊，有想法的时候，而很激烈的时候，心情也是非常棒。哎，我认识这么多人，我从来没有见过任何一个人开窗户，没有，从来没有过，没有。我岳父那么激昂的一个人，是吧？那么激情的一个人，深沉的一个人，当他遇到的事儿的时候，我从来没有看他啪把窗户打开，对着外边看，没有，从来没有见过。啊，大艺术家没有，部长更没有，乔万华，我从来没看乔万华开窗户，没这事儿。胡耀邦开窗户，没这事儿。啊，包括什么陈正湘司令，这开从来没有看他们开过窗户，哪有开窗户一说啊？没有的事儿，而且。很多家那窗户是开不了的，你知道，就是他那个大玻璃窗啊是开不了，那个窗户是小窗户，也就是你又只有住在那个楼房里边啊，你住那个楼房里边那种的那个小窗户是可以开的。那稍微好点的房子，那根本你就开像四合院这种的房子，那种的根本就没有让你开窗户的地方，那种窗户是死的。是吧？开窗户在上边呢，那老很老高，底下都是大块横的玻璃的，你是不能打开的，是上边可以开。那你开窗户有什么意思啊？没任何意义啊，对不对？哎，电影里边就是这么描写的，而且这瞬间里边就是哎开窗户，好多电影，中国的无数无数的电影都描写这些大艺术家、大官、大政治家们一到关键时刻啊就是开窗户。可是这个。哎，和平，你有这种有这种印象没有？和平，哎啊，我就最喜欢他们是走啊，这个抽个烟啊，然后或者是走几步路啊，就是几种这种手法呀，来表现人的这种思考啊，内心世界都太单薄了，很单薄，对不对？哎，很机械。哎，和平兄，你那个和兄，你在那个最激烈的时候那个。讨论那个跟那个什么叫特朗普那段时间，你有没有啪把窗户一看，太气愤了，我一定要把窗户打开呀，有没有这种情况？不能打开啊，那个时候纽约冷死人呐，温度很低。这为什么有这么个东西？我完全不理解，这哪儿来的？你是那个电影啊，都是什么那个来源于生活嘛，对吧？提高于生活，你哪来的这动作？这谁？你在谁那看见过呀？哪个人这么干过呀？那你抽烟吧，这还是有的啊，抽烟这还是有的啊。那个来回走来走去的话呢，这有时候也有啊，不是很太多，有的时候也是有，有的时候也是有、啊。但是开窗户这个我从来没见过。这一生当中我从来没见过那么多大艺术家啊，挨倒霉了，什么挨整了什么，那时候文革的时候咱们都见过这些，这都挨整什么回来之后斗了什么，这那我从来没看到开窗户，我从来没看过我岳母开窗户，没这事儿，别说他了，我太太就没人开过窗户，就啊，就因为心情的原因开窗户没有啊，你说换换空气那倒有，但是你这个他的描写可能太房间里边太闷了，然后我开个窗户啊，抒发一下，没这事儿，根本就从来没有发生过这事儿，这太有意思了。这些呢，就是我在电影里边发现了，有这些与事实不符的，那镜头太多了。所以我也得跟大家，你讲话了，我查理鹏净是找那些与事实不符的东西给人家讲。但是你今天为什么我这么长时间没有讲话都听你在讲呢？因为我一直在想这个问题，就是说你说驾驶员啊不听命令，那么就是意味着的当时候林彪以为是往南开，假如他住广州的话，他不存在一个有条件另类中央，假如他住广州的话，对，不存在那个。因为你另类中央不是像你想的那么简单，你去了广州就叫另类中央啊，那不是这么回事儿啊。当然去了广州的话呢，你可能能逃脱一点什么事儿，这个好像都不太，就不是很那个什么，不是我觉得这有点 set up， 就是有点是给对，那假如是去广州
那顶都不过就是 他在广州是疗养啊什么什么之类的东西，那就不存在一个叛变了。对，对对对。那假如现在你讲的就这个内幕是真的话呢，那就意味着就是说是有人要他叛变。这就有人就是故意安排你这么着的。对啊，那么这个事情的可信度在哪里呢？当然现在目前来讲我们没有办法来证实这个，只能说呢这个是另外的一个资料啊，另外一个资料就是呢就是有这么一个资料，而且的话呢这个资料我个人认为，因为我是军人嘛，我个人认为像这种的高层的那个那都是有命令的，是有任务的，不是说你自己想怎么着怎么着，这个都是提前的话给你一个任务，然后呢让你去执行，那么你执行的时候的话呢你就得按照这个指令去执行，这是规矩，这是规矩啊，你不可能说让你改你就改，这不可能的事情。那但是你这个消息是你这么想吧，如果按照正常的这个飞行员飞行是去广州的话，假如说这个飞行员的那个当时就是比如说林彪也好给他就命令说你去飞广州，他怎么可能就飞到蒙古去，有可能吗？没有啊。可是谁给他的指令让他飞蒙古啊？难道说他是自己瞎飞的吗？不可能他自己瞎飞啊，伙计。哎，咱们得有点那个军队的常识啊，比如这么说吧，今天咱俩上飞机，那么如果当时的我的指令收到的指令是飞广州，那我就直接往广州飞不就完了吗？驾驶员就直接往广州，那我为什么要飞到蒙古去？是不是没有道理吗？那肯定就是我要往蒙古飞的话，肯定我的当时的指令就让我往蒙古飞。那限定这个，而且这个线都已经提前就得设好了，不可能说我比如这么说吧，按你刚才你刚才说的设想，你想法啊，那这么说，咱俩上了飞机了，我开飞机开到这个往南方开。开到一半的时候，哎，我觉得不行，那个谁呀、何兄你要叛变是吧？你跑到南边，你要这个，你要成立独立王国是吧？你要另立中央，不行，我现在意气风发，我不行，我往北边开，有这可能性吗？这不可能啊！那我宁可降落呀，我也不能往北边开呀，对不对？那么只有一个可能性，就是我上飞机的时候，我这个飞行上飞机的时候。这个命令给我的就是往上飞，没什么话可说的。这个能说明点问题吗？你觉得这你觉得我现在说的这有能说明点？你这个说的逻辑上有道理，但是我还是有一点不知道你这个消息来源的可信度，你能不能讲？就我跟你讲了，外交部啊，外交部的这个查这个人和这个那个这个专门的这个查这个资料的人啊，就到这个哪儿啊？到这个哪儿啊？到这个俄罗斯查的，啊，那这才符合呀。以前我们所说的那些都不符合条件呀，你知道吧？你比如说到那个广州另立中央，那既然去广州另立中央，按照我们原来的那个推理的话，那飞机起飞就往广州飞了。说他后来就转型了，又往这。有可能吗？开了一半往回转型，不根本就没有这可能性啊！这胡说八道的，简直就是，对不对？那没有这可能性啊，是吧？所以他就是一上飞机，他就是往这边开的，当然是给了他一条路线，这条路线是不是先往南后往北，那咱就不知道，这个详细不知道，但是他肯定是一个既定的一条路线，而不是说。他到那儿以后自己改变了，自己瞎改变了，根据情况他的判断然后改变了，这是不可能的事情。怎么可能呢？没有这可能性。是，这个是比较的，可以说解开了一个很大的谜啊。对，就是以前我们大家都没有想过这个问题，就是因为大家都不是军人嘛。所以那时候我们就说，哎呀，他起飞了，先去广州，然后到了那什么，就起飞到往广州发现走后了，然后又转回又开回到这个哪儿，开回到这个蒙古啊，所以他的汽油不够了啊，等等等等的，不是这么回事儿，根本就，没有这可能性。那你在上边的话，
这塔台指挥你，哎，反转开到蒙古去，有这可能性吗？没这可能性，是吧？他只有一个可能性，就是说这个飞行员上飞机的时候，这个命令已经给他了，只有这么一个可能性。另外呢，说他们那个非常着急，那个起飞，这是可能的，就是说他那个油没有加够，这都是事实。这个呢，我大哥他们查过，他是怎么回事呢？他们在那个查那个油的时候呢，我大哥他们到空军查的是这样，就是当时那个加油啊，加油它那个有气体往外那个顶，所以呢，这个你要等很长时间，慢慢那个气往外顶出来以后，然后再往里加，这里需要时间，没那么快。但是呢，他们要求现在就起飞，那个就没办法，所以就那就有多少油就算多少油，就是这样，然后起飞的。这个是事实，这个我大哥当时他们也查到这个资料，这个当时呢他们讲的时候我也听了。可是呢，这个飞行员上来之后是吧，直接飞蒙古，这个没有，这个资料从来没有查过，嗯，没有过啊。那么这个是后来在这个就是这个俄罗斯解体，就是苏联解体以后，在俄罗斯查这个的，才说到这个。那你刚才讲的那个红卫兵的 KGB 号的有没有下落可以查的这个人吗？可以查到这个人，这个是真人，就是这我刚讲的，我不是编的啊，这真人事儿，这 KGB 这事儿啊，这个是真事，只不过我有点忘了这个名字，这个都是有资料可查的，那个外交部都有资料， okay. 这些都可以查到的。OK， 或者是联络部什么，这些资料都可以查到的啊，这个可不是。啊，这个不是可不是我编的故事啊，是不是编的没关系，因为呢，我们有观众很厉害，所以我们的观众可以针对今天的这样一个说法啊，发表你们的意见。这是我看913这个我们出过很多林彪的书，可以说海外的出版社、全世界的出版社没有像我们出的那么多林彪的书了。对，是我第一次听到这么一个吓人的说法啊。哎。所以我现在还没有回过神来。对对对，就是我说这个的，就是说呢，咱们退一万步说啊，就算编的，你哎，牛逼也得带科学呀、啊，吹牛也得带科学，对不对？就是我说这个，你就算咱们退一万步说，咱们就说是假的，有点道理没有点道理啊？是是是不是？如果说我说这个完全没道理，你这完全没道理，为什么？你可说不通啊？对，可是问题我这个才说得通的呀，你们那说的不通啊，你就告诉说像那个广州飞，然后飞了一半转回来，那个说不通啊，伙计，那个你知道吧、嗯、那我这个才能说得通啊，我这个直接就往那飞，这个是说得通的，那个是说不通的、嗯、因为这不可能的事情，这个事情是嗯，知道吧？所以原来的说法，我认为这个说法比那说法可信，而且这个是最新的资料。那原来咱们听的都是原来的资料，对吧？就都是那种说法。那这个说法呢？当然我不知道别人听到没听到，反正是我是听到这个情况，只不过我从来没跟人说过而已。而且这是也是最新的资料，这个而且有出处啊，有出处。奉献给了我们民间的观众，民间的观众。当然。也有可能错啊，咱们这个说实话，因为我不是当事人呢，对吧？谁也不敢，对，因为我也没到苏联，我也没到俄罗斯查这资料去，对吧？海内外对林彪研究的人很多啊，所以对这个说法有任何的不同意见啊，请留你给我们啊，或者是发表你的意见，直接留你到后面啊，我们继续来追求这个事实的真相。哎，今天再一次感谢彭萨雷先生啊，感谢我们的编导。下个星期见。好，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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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啊！今天咱们讲了这段，对对对对，我都不敢讲话了，不敢讲话。我听，我还纳闷，我说何兄今儿怎么回事？我还等着你这说话了，怎么也不说话了？我说我怕万一你这是编的，我说错什么或者得罪你什么了？你不高兴？你这个万一你是编的，我不是跟你火的吗？所以我尽量的跟你别情关系。OK， 好，谢谢，再见，再见，谢谢大家，再见，下个星期见，再见。